哇，我想知道走秀有用的话，我来回走10圈行不行啊？啊！一起冲10万人，9万人，我们最后的1万人，我们一起上上人嘛！我穿是睡衣啊，马上10万人，站不稳吗？还差3000人，来一起上10万人，然后我们来第一首歌好不好，就来一首慢歌吧好不好，就来一首慢歌，今天我们还有很多的女主播们，有很多的女主播来到我们的现场，是你们从来没有见过的那种打扮啊，好不好，咱们就期待一下，来接下来我们先唱第一首歌好不好，欢迎我的10万人到位啦，一首什么歌，初恋情人送给你们，呜，我踩到我的蕾丝了，不好意思，太狼狈了，来一首初恋情人送给你们。一起来点点赞啦 ,come on!赞赞马上400万，当你要走的某天也不必抱憾，你们不要挡住歌词，不行，看不到歌词，蓝色跟那个背景是一样的，重来，怎么我老踩到后面的蕾丝呢？我的高跟鞋，来，准备好，3、2、1，一首初恋情人送给你们。直播间12万人，我们继续分享，直播间10万人可以吧，冲15万人了，当你要走的某天也不必抱憾，那出汤人总比分手中会变伤，当你要走的某天也不必抱憾，让我他朝好好追忆那岁月下，爱永远有些缺陷，特别恰恰难忍，爱永远有些遗憾，可知相思也是缘分，放任你依靠在你身边，前面望你此生温暖，你曾预料分手太早松打，无谓忍着早恋留下，放任你依靠在我的心，柔情以爱此生温暖，曾预料分手太早松下，祈求无要偏离我心，收，谢谢，一首初恋情人送大家，歌词再往左边移一点点啊，好不好，来欢迎我们直播间12万人，接下来的时间呢还想听我唱吗，不想听我唱呢我们就要，好久没唱秒针了，想不想听，不想听的扣一波，不想听不想听的扣一波，不好，不想听好不好，再来一首，
今天不是情歌专场，我这首歌不是情歌吗？初恋情人不是情歌吗？啊，来，我们接下来来一首。刚刚我说什么歌去了？秒针啊，秒针不是情歌吗？唱啊，来，那就来，来一首秒针送给大家。秒针来 ，Are you ready？一夜深深，沉默的秒针，冥冥中刻破轻轻感应着共振。与一夜深深，甜蜜的秒针，一切都都发生，不知冷与风，透梦苍深入笨中，我能说空空。一深深沉默的秒针，冥冥中刻破轻轻感应着动真。与一夜深深甜蜜的秒针，一切都都发生，无处能预防。托梦苍生如笨钟，我能数空空，执戒之中惊醒已轮播。感叹是刻不过谁出梦，身修山顶山根塔破哟。心中灼伤竟已荒芜，光阴匆匆漂泊满重路，心里爱的他已不可爱慕，北风吹散我的拥抱，事态错怪为谁能轻易诺。感谢前世今生哥，直播间十二万人，我们的人气要在一起往外送一送。哎呀，好不自在呀！我这样子，我想死了，我真的好做作，我感觉自己怎么办？今天你们都要这么做作，你们做得到吗？做得到啊？做得到这么做作吗？没问题。欢迎大家！来，家人们一起右下角三个点，我们继续分享直播间。赞赞，我们网易千万冲刺一下，赞赞一起冲一冲，然后来一个走秀。我在旁边，有请我们大佩佩、思琪、张小佳、小妈，有请。敬请敬请。啊！他干啥呢？哎，干啥呢？重来！你们在干啥呢？来了，等一下，你们出来怎么是尴尬的？在这里就要这样呢？怎么？没走好，没走好。这样，我想一下啊，那就我们五个人走一次来，我们五个人走一次来，准备好。来，五个人走一次 ，Come on！你能不能走？你跟我们写。今天全是女汉子，咱们来走淑女路线。对我们来说很难的，知道吗，家人们？这样一个一起走，五个人来，五个人一起走，能不能五个人一起走？一个一个走，好不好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张小佳。我得小心一点，要不然鞋子掉。哇哦！有请我们下一位，有请我们的思琪。哇！我感觉我在里面弱爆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感觉自己的气场没有他们强，怎么回事？哎呦，这个小姑娘，来美不美？今天平时大家看他们四个都是很霸气的，今天我们全部唱抒情歌，好不好？要不要看？你要不要听我们唱抒情歌，家人们？好的呢。今天我们该唱什么抒情歌呢？啊，随便唱什么都可以的啦。别这么做作好吗？
你可以淑女，不能这么做作，行不行啊？哥哥们想听什么歌？就是直播间的哥哥们想听什么，我们就唱什么。我受不了了，我真的，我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们这个人气掉到10万的话，我就马上重开，然后我们全部换那种劲爆的来唱嗨歌啊！我是一直在尝试，发现好像，哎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。最后一个美，这个吗？这个啊，你说啊，这名模啊，这是我们的啊。来，接下来时间这样子，我们5个一起唱一首《想你的时候》月亮，可以？好的，我们5个来一首《想你的时候》月亮，好不好？好嘞，5个行不行？会不会太多了？可以的，要不然就是单独跟你们一人唱一首。我们5个先来一首，5个先来一首吧，我们5个先来一首吧，换着来啊，知道怎么走吗？知道怎么？你们俩能别站一起吗？为啥？你俩那个身高差得太远了，你俩这身高，你这1.68米的身高跟那1.8米的差得太远了啊啊！来一首《想你的时候问月亮》，来，我们按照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就轮着换着来啊，好不好？好，准备好来，我们来唱一首《问月亮》，送给大家。祝你了。坐坐。哇哦，今晚的夜色好美啊！想你的夜晚总是很漫长，小小的冷风还带着寒冷霜。远隔千里，你身处在他乡，苦苦滋味，我独自去品尝。我们月亮，思念它有多长？你是否也会抱我去守望？无法忘掉你旧时的模样，想你的心伴着淡淡忧伤，相思的泪谁在不停流淌，只有默默的遥望着远方，把那相思深深埋藏，等你在那曾经的老地方。亲爱的你，不知现在怎样，夜深人静时是否把我想，月亮恰似你那甜美脸庞，我想你的时候我只能问月亮。直播间10万人，我们的人气票再去送一送。想你的夜晚总是很漫长，小小的冷风还带着寒冷霜，远隔千里你身处在他乡，苦苦滋味我独自去品尝。问问月亮，思念它有多长，你是否也会把我去守望，无法忘掉你旧时的模样，想你的心伴着忧伤，相思的泪谁在不停流淌，只有默默的遥望着远方，把那
相思的苦深深埋爱藏，你在那曾经的老地方。亲爱的你不知现在怎样，夜深人静时你是否把我想，雨点恰似你那甜美脸庞啊，想你的时候我只能问月亮。感谢资源哥。相思的泪水在不停流淌，只有默默地仰望着远方，把那相思的苦深深埋葬，等你在那曾经的老地方。亲爱的你不知现在怎样，夜深人静时你是否把我想，月亮恰似你那甜美脸庞啊，想你的时候我只能问月亮啊。欢迎秀姐回家。月亮恰似你那甜美脸庞，我想你的时候我只能问月亮啊。好看吗家人们？喜欢吗？这个嘉年华怎么卡住了？嘉年华卡在那不动了啊！这是谁送的？词源哥，词源哥，完了，词源哥，你的嘉年华一直卡在我的公屏上，好大一个！来，咱们来，喜欢我们几个女汉子的啊，不是，我们几个小仙女，小仙女的来一起点点我们五位的关注，好不好？右上角的10万家人去打开，我们今天给大家就唱这样的歌，你们觉得可以吗？啊？来，我们的右上角10万加人气啊！榜六大配，就九岁的蝴蝶来准备好、嗯。接下来把这首九岁的蝴蝶送来，干就得了。仿佛我就是一只美丽的蝴蝶，能不能干就得了？不行，我们要压抑住，我们要温柔，我们要女人味儿啊，好不好？不然大家总觉得我们太汉子了。今天我们就说干啥呢？不要这种 DJ 版，谁给我放 DJ 版的啊？我不唱 DJ 版，怎么回事？谁放的？打死他！哦，不好意思，我也忘记了，我是一个助理，助理要坚持住，老板，我们是小仙女，手要这样子放，收着点啊，收着点。兰花指吗？兰花指翘起来。哎呀，是名模会呀、啊！虽然今天我们唱的牛起来，但是我们的人气票不能输钱，我们赶紧往上打。我感觉今天男生有点多余了，你们可以回去了。怎么也飞不出一排花花的世界，原来一横排你酒醉的蝴蝶，感觉你那淡一句誓言，往后一点，等一下谁唱就从前面来，重来重来，第一首歌好急啊，重来重来，我跟你们说这样子的，来老板谁这样子啊，就这样转过来啊，老板温柔一点点，来就这样子，再往后，对，然后就是这样轮着来啊，好不好？来，这样好看吗，家人们？13万人来，红玉哥，我说我自己，兰花指。花花的世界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，直播间14万人了。那那一句誓言来得轻妙又胆怯，却又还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。春去尽千花，秋来水中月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思维一点。花开花世界，愿落月圆缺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句
憔悴的蝴蝶。你跳一下，小八好漂亮呀！跟着小八跳，来，我们人气票在一起往上上一上，上一万人了。直播间马上十五万人了。也飞不出啊，花花的世界。原来我是一只九岁的蝴蝶，你的那一句誓言来得轻妙又胆怯，却要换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。春去金钱花，秋来水中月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花开花时节，月落月圆缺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春去金钱花，秋来水中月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九岁的蝴蝶。花开花时节，月落月圆缺，原来我就是那一只九岁的蝴蝶。他们说我们五个是来搞笑的，不可能。我们明明就是这样的人、啊、我们都这么淑女了，对，我们都非常的温柔。我好想一个，我好想一个。他们说让你们正常一点，一个棒子棒死你。老板，我帮你卸一下榜，感谢榜一榜二的哥哥。